台南现代扶轮社相当关怀因仔的发展，甲台南市妇女会合作，举办儿童家庭化活动，邀请台南市偏乡学校的学生，趁着假日时啊，带领因进入剧场欣赏表演。我们主要邀请的对象是大台南地区国小2、4、6年级的学童。我们目前已经邀请了1470位的儿童，然后呢，还有43位的国校校长，还有呢，有2位家福中心的主任，总共会有59所小学、2所家福中心参与这活动。总共有61所单位。这次由武林剧场来做公益演出，为了邀请学生观赏表演，台南现代扶轮社甲台南市妇女会为去年就开始筹办，由教育局协助处理各种事务，也佮大心的为因仔准备小礼物甲餐点，爱互活动顺利圆满。长久以来，扶轮社就是一直做社会公益，不管是过去提供扶轮奖学金，或是总社的社会公益年度的这个计划，但除此之外，就特别能够让我们偏乡的孩子在精神领域，以及在填饱肚子，以及在做好学习这方面3方面都能够有最好的精进。谢谢陈大夫人，谢谢台南妇女会。台南市教育局也感谢现代扶轮社、台南市妇女会以及社会各界，并表示活动的宗旨甲教育局理念相同，期待透过公益演出活动，予学生留下快乐的回忆，也希望将爱心善举循环落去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